邱佩玲饰演嫦娥，仙气飘飘，气质优雅迷人。王珠林饰演女儿国国王，柔情似水，无可争议是第一美女。一见唐僧误终生，何晴饰演莲莲，一颦一笑自成风华。张青饰演万圣公主，西游记美女排行榜遥遥领先。她原本是小白龙的老婆，新婚夜公然在新房与九头虫卿卿我我，小白龙怒急烧毁玉帝赐予的宝物，触犯天条被贬鹰筹见。郑一平饰演玉面蝴蝶，西游记数一数二漂亮的女妖精，牛魔王的小妾，加筑基雷山魔云等，最终被猪八戒打死。七个蜘蛛精个个美若天仙，都是纯天然美女。蜘蛛精捉了唐三藏，也没有对其如何，反而去洗澡泡温泉，也就叼走了他们的衣服而已。这能否说明七个蜘蛛精可能就是天庭上的七仙女？蜘蛛精绝美容颜，李领玉饰演玉兔精，她是笑起来最美的一位。李云轩饰演蝎子精，她手抱琵琶的造型太经典，观众朋友都口误称琵琶精。其中貌被形容为美若西施还娘罗，她逼迫唐僧结婚，修行多年法力无边，与孙悟空打成平手。西游记里的七仙女是王母娘娘侍女丫鬟，负责帮其摘桃子，她们分别是红衣仙女、素衣仙女、青衣仙女、皂衣仙女、紫衣仙女、黄衣仙女、玉衣仙女，各顶花篮去蟠桃园摘桃见会。猪八戒被媳妇的精彩片段堪称经典。魏惠丽饰演高翠兰，她含情脉脉的眼神更是让人惊叹。魏惠丽的演绎精湛，魏惠丽饰演高翠兰，猪八戒漂亮媳妇高翠兰。马兰饰演唐三藏的母亲，气质雍容华贵。金巧巧饰演孔雀公主，犹记得她在河边跳舞实在太美了。孔雀公主将唐僧弄到了孔雀台，本想与其成亲，不料亲舅舅大鹏金雕觊觎她的美貌，想和孔雀公主成亲，使用法术把她和唐僧都捉到了狮驼城。王明华饰演杏仙，她唱给唐僧的何必七千万里遥画面实在太美了。